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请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立委李承峰。主持人好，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诗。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现在这个美国的选情哦，拜登闪退也要在这个美国时间24号的晚间来宣布他这个正式的退选宣言哦。那我们看到这个拜登呢，也在染疫之后重返白宫，今天要来发表全国的演说。他透过了 X 预告说，在这个美国时间就是24号的晚上8点，台湾时间是明天的上午8点钟哦，他要来发表全国性的演说。那当然，这个全球也会看看他这一回的这个退选宣言哦，并且呢说明未来6个月的施政重点。他说呢，今天下午回到了椭圆办公室哦，坐下来听取国安团队的每日情报简报。担任你们的三军统帅仍然是我毕生最大的荣幸。那当然，接棒的贺锦丽已经展开了跟这个川普之间的这个互控哦，那都在骂对方是撒谎啊、骗子啊、罪犯啊，两个人这样子哦，你来我往，唇枪舌战。在拜登退出选战之后呢，川普毫不犹豫的已经开始对于贺锦丽发动一波攻势哦，就说啊，这是撒谎的贺锦丽啊，他毁了他接触的一切。那他甚至讲说啊，以他这过去的这样的一个身份哦，他可以很清楚知道川普是怎么样的一个罪犯跟骗子，所以双方真的是火力全开哦。他也在首场的造势讲说，跟川普下战帖，就说来呀、来辩论呐。因为本来川普好像觉得说，只要提到了辩论，这拜登没有什么赢面哦。但是现在贺锦丽说，就正面来迎战。那到底谁的口才在这边可以占上风呢？大家拭目以待。那再来看看呢，现在目前有最新的民调出来了，原本呢在1-2天前哦，看到贺锦丽宣布出来选的消息的时候说，跟川普很接近，只输他2个百分点，现在逆转了，现在变成他赢川普2个百分点，上下4个百分点这样的差距，代表都还是在这个误差范围之内，但是足以这个一较高下吗？川普的团队说这是暂时的哦，但是选民就说，现在看起来他反倒比起川普有年龄上的优势哦。本来这个拜登年龄是这个共和党主打的一个攻击点，现在变成了这个民主党的优势点哦。他说今年的大选是自由跟混乱之间的选择。那由于贺锦丽他现在的支持度上扬，川普团队认为说，这其实只是因为这是叫做蜜月期，因为毕竟媒体就会开始对他报道啊，开始讲说，这个人是为什么叫贺锦丽啊？这个人的这个背景是如何？开始有一些曝光效应出现了，所以他们认为这只是一个暂时现象，还有待时间观察哦。那到底这个谁才是最后的赢家呢？如果这一场的这个选举现在又会动摇到可能接下来世界上面在看待这个选举的一个最后决胜点了。那我们看看这个现在目前贺锦丽看起来他的支持票数是已经超过门槛，应该可以稳获这个民主党的提名。那甚至已经有一些比方说像是裴洛西他也上传了合照说来支持贺锦丽。那贺锦丽的募款也创下了一个纪录，就是当天募款金额创下了一个新高。乔治克隆尼我们之前有讲说他投书嘛，就是说他很爱拜登，但是他认为拜登应该要退选。他现在也立刻表态说他是支持贺锦丽的，他还称赞拜登说是拯救民主。再来这个 Beyonce 他现在也授权哦，就说因为这个等于说贺锦丽要加入这个竞选了嘛，所以他就授权他的歌曲说可以注入一些流行的能量。然后呢，背景是一种动感的金曲哦，让他们整个选情看是不是能够拉升，再加上名人的加持 ，Beyonce 是爽快的答应，就说我的歌曲让你来使用。那看起来好像对于贺锦丽来说都是一些正面加分的消息哦。再加上 Z 世代也很喜欢他，为什么呢？因为他说有一个迷因梗啊，就是椰子树的迷因梗。我们看到很多的梗图，比方说这个美国各州全部都开始这个种满椰子树啊，还有一些政治敏锐的酒吧也开始提供这个椰子主题的饮料。那到底椰子树是什么呢？我们来听一下这个椰子树梗的这个魔音笑声的这个由来哦。Have to be clear about the needs of their parents and their grandparents and their teachers and their communities. Because none of us just live in a silo. Everything is in context. My mother she would give us a hard time sometimes, and she would say to us, I don't know what's wrong with you young people. You think you just fell out of a coconut tree?
对，所以大家讲到贺锦丽，常常就提到她那个魔性笑声，就不知为何就自己呵呵呵呵这样笑起来哦，所以她就变成了反而 Z 世代觉得说很有意思，就是有这样的迷因梗拉抬了一波她的这个声势哦，所以她的这个网络战力感觉好像不输川普哦，因为川普也是很懂得这个网络声量堆叠的一个人，他知道现在流行的梗是什么，那结果贺锦丽这一波魔性笑声哦，倒是好像让川普有一点觉得这个好像来势汹汹哦，共和党弄巧成拙，反而冲高了他的气势哦。川普78岁，只比拜登小了3岁，还是能够吸粉，主要就是川普他很夸张嘛，他有他的迷信的这个舞步哦。那现在又来了一个魔性的笑声，这等于说这样子的一个对决，人家叫做什么 K 笑锦丽哦，对上这个董王啊。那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更有趣味性哦，两个老男人的这个比赛看起来比谁更老更加无趣，但是现在好像变成了一个网络战力的一个大 PK 了。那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介老师，介老师怎么看呢？我觉得当然就是说贺锦丽刚出来了，大概大家都还注意他，开始关注他。可是美国的选举啊，最近尤其这个川普跟拜登啊，上一届开始啊，基本上是负面选举，基本上都是挖别人的什么丑闻的，挖别人这种黑历史，然后呢加以痛击。那贺锦丽现在你看到他，我们都看到他，哎呀，好像蛮有趣的新面孔嘛，对，笑声如何啊？这个天上从耶祖上掉下来，其实这跟大陆有一个谚语蛮像的，就是天上掉馅饼嘛。那你们天上掉馅饼啊？对，他事实上贺锦丽的政治就有点像天上掉馅饼，对，他是天上突然掉了很多馅饼让他吃。不过接下来，我想他的这个政治路可能走得最艰困的就未来3个月了。对，因为他的历史会拿出来在这个放大镜下，这个显微镜下一点一点的来播出来拨开，那还会考验他实战能力，对于政见的能力。然后呢，他不仅他个人的历史，然后他先生的这个这些，他先生是律师。那么他的业务的往来的对象这通通会拿出来的，所以我觉得现在一切都言之过早。不过现在看起来他是会拿到民主党的提名啊。那这里面你从正面看就是说，哎呀，民主党大家都很支持他而反面看就是说，民主党很多实力派的人会觉得现在出来太晚了，就是说都为时已晚了，所以根本不太愿意搅这场还剩下3个月临时换将。临阵换将下的一个选举，那真正实力派很多那 Whitmer 就是 Michigan 的州长那么加州的州长Newsom 这些都是真正实力派的，现在都根本就考虑都不考虑，所以也不是说唱衰贺锦丽啦，只是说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看，他这场仗也非常不好打，对，非常不好打。那接下来我觉得就是说，还有就是他有几个大的表现，慢慢他要谈一些真正就是说所谓的怎么讲呢？就是干货的问题了，政见，怎么样？你经济上怎么治理，对不对？你的财政政策怎么解决目前的通膨的问题？然后呢，边境的问题、移民的问题。当然，这些还有一些价值的问题堕胎的问题，还有一些就是说赋税的问题，这些都要慢慢，还有外交的问题、安全的问题，那这些都会拿出来，这些干货都要一一检验了，那就要看他真正有没有那个材料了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还有就是说在这个辩论的时候表现，大场面的演讲，其实我看了贺锦丽几次的演讲，我觉得。真的不是很精彩，他真的没有什么内容要在这种总统选举里面要说服全美国的这些极为挑剔的选民我觉得他这个还需要加强了。另外就是说，民主党的大会要看他们造势的情况如何，然后呢，再加上就是说9月可能要开始跟川普开始辩论了，所以我觉得这边看到贺锦丽乐不可支啦，因为天上掉馅饼，就是说，你以为你是椰子树上掉下来的
对不对？是不是真正 ES 指数掉上来了，就要这未来100天啊，就是真正的考验啊。如果说他能够当选，那当然他有这个天命。如果不能当选的话，那对不起，他过去在加州的很多黑历史啊，包括他个人的交往的对象啊，这些啊，可能都会把他弄得这个很形象大损啊。那所以这个政治啊，不是那么简单的。当然，古时候政治都是拿命搏的啦。美国这个民主政治还不会拿命搏，我也很难讲啊。像这个川普没有拿命搏，可是也差点丧命于这个哈。那最近我们这个在我们话题，最近美国的密情局局长做了3个小时、1个多小时的听证会，哇，疑点重重啊。对，所以川普被这个暗杀的这件事情也还没了嘞。对。如果调查出来有什么真正的问题的话，那对选情又是一大冲击。所以我想，川普他的阵营现在正在严阵以待，绝对不会跟这个民主党打一场君子之争，绝对是什么？绝对是负面竞争，然后人身攻击。我认为这个就是未来3个月我们会看到很多精彩的东西纷纷浮上台面了。还有的瞧呢。我们来问一下盛峰哥。这样子，反正美国总统不知道谁选上，不是骗子就是罪犯，就是2个选一个啊。也就是说，骗子跟罪犯将要决定人类未来4年的命运，这就是民主慢慢失去的吸引力，灯塔慢慢的没有光，很重要的原因。因为建规模拢吹得没营养的呢。就找不到其他的啊。第二个呢，历史不一定能够重演，但是历史是有借鉴的啊。当年詹森为什么最后要退出连任？因为他没有办法解决整个国内对他最大的压力，就来自于越战，所以把他的副手韩福瑞推出来。竞选是跟尼克森选，那一次大输。300多票对100多票，这个韩瑞的，可是呢，他们之间的选票很抱歉很接近，43.4吧，我记得跟42.7，反正就相差非常的近。所以，假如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贺锦丽今天的民调有没有什么太大意义？再要看没有太大意义。那现在为什么要用这个来说是一个借鉴？为什么要连任人最后被逼要退选？显然是选不下去了，选不下去，就是因为你所现任的、所创造的政绩已经没有办法 cover 你现在所带来的危机，所以你要退。那么换了另外一个人，危机解除了吗？没有。同样的道理，拜登为什么要退？假如他4年的政绩做得再好，即使他不需要去参加辩论了。他即使一样的这样慢慢动几下，还是一样会有票。他做得好，人家也不会在乎他年纪之类的。不在乎。所以呢，当他做不好而下台的时候，又有什么理由让我相信贺锦丽会比拜登还好？唯一的理由就是说我比他还年轻。但不要忘记，拜登跟川普选的时候，年纪为什么会是一个凸显？因为一个那就不会瓦龄呢一个真的有点痴呆的现象，所以到现在为止，没有人他年纪大，但没有人把年纪大视为川普的弱点嘛？对，是没有嘛？对吧？讲罪犯对川普也没有影响的，因为那 bang 的一声呢，让他创造的那一个画面，如同硫磺岛的那一束竖国旗的画面呢，你说在那1秒钟开始。他所有过去的恩怨是非罪过，还有讨论的意义吗？就翻篇了嘛。没有人讨论了嘛。今天人家就说讨论他是罪犯，人家就说那是你们民主党恶搞的。所以在这个情况里面，贺锦丽除非去改变他的这个他的论述。他上一次拜登有一个论述，我觉得他应该继续用的。这个论述叫做治已乱，就是他们提的，说选了川普，这个国家会乱掉；选了我。会平稳的度过，选了川普，全世界会乱掉，因为所有的盟邦对他是没有信心的。选了我，盟邦会跟着美国走，或许这个是我们看到的现象。这样的话呢，或许还有一个机会否则的话，最后来看看今天的贺锦丽现象，我就讲一件事：站在媒体的角度，难道会说川普一定会当选吗？假如这样，那就没什么好报道的嘛。
从他的角度，哪怕贺锦丽再不行，也要说怎么样子，势均力敌，有压力，川普危险，这样才有看头嘛，对不对？说新闻学的，那新闻当然是这样子，那新闻讲说，哎呀，贺锦丽没了，没戏唱了，那大家有什么新闻好看的？就不好看了，垃圾时间。对，来问舰长。贺锦丽他的一个团队啊，说川普是骗子，是罪犯。那当然，川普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川普怎么说贺锦丽的？川普说他是蠢若磐石啊。他说他蠢若磐石，他在他的social 上面写了这么一件事。那刚刚讲的这个梗图啊，那其实也就是这张图，就是椰子树的这个图。其实我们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力量啊。为什么？因为椰子树的这个梗图，我们刚刚听过他的一个完整的论述，其实他是在笑闹间传达了家庭的价值以及老师的重要性，所以他讲说，你认为你是从椰子树上掉下来吗？其实你还是因为你的祖父母啊、父母啊以及老师的教导才有今天呢。其实这个是美国很重要的家庭价值的部分啊。那有关于贺锦丽，其实他的从政的资历其实很浅啊。那我们讲到说，他其实担任过一任的参议员，他担任一任的副总统。那他在之前做的是什么？他在之前做的是加州的一个检察长，以及那个旧金山的检察官。这个恰恰好就是他的最大问题所在。为什么？因为现在的零元购完全是因为他当初在担任检察长的任内所通过的这个叫做2014年通过的47号提案，让这一些非暴力犯罪从重罪降到轻罪。所以我相信川普很快的就会讲说，到底是谁纵容罪犯，让那个旧金山、让洛杉矶变成今天如此这个环境。所以贺锦丽真是要当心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马上插播最新消息。现在新竹山区的雨势越来越明显，所以在尖石以及五峰乡已经出现了一些落石了。那也有这种部分的这些部落民众可能这个下山就医受阻的情况，也提醒大家就是如果是住在这些地区的，可能要赶紧开始有一些撤离的动作，包含了乌来现在也开始在进行一些相关的撤离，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防台的相关准备，要紧盯最新的讯息，做好因应。好，紧接着我们来关心一下这个贺锦丽，人家讲说他可能会延续拜登对于中国的一个态度就是还要持续用一种强硬的方式来应对北京吗？华府的智库就讲说，为了求胜他可能会变成更加鹰派的角色。那根据现在媒体的统计呢，表态支持这个副总统贺锦丽的党代表人数已经超过了提名门槛，那他要更加的鹰派才能够好像看起来比起川普更加强势来吸引他这个更多人的支持，增加他胜选的几率。那但是呢，我们看到这个彭博社讲说，大陆的官媒以及大陆一些严格审查下的网络民意显示中方似乎把贺锦丽看成一个比较软弱的对手，感觉贺锦丽好像也不太可能会击败这个川普。专家讲说，因为贺锦丽在中国政策上面有很大的一块空白但是在中美之间的竞争大势是两党的共识，不管他能不能当选，这个美国对于中国大陆的政策可能都会有相当大的延续性。那美国之音也在讲说，他会比川普、拜登对中方更加的强硬吗？如果他当选的话，应该会是很大程度上的延续拜登政府的政策。在竞选当中，贺锦丽对华采取鹰派的态势，就是为了要增加他自己的胜选几率。而现在呢，其实就有一场这个中美的较劲正要开始上演了。在巴黎的奥运26号正式开幕，但是今天开始就已经有一些比赛登场了。我们看到中国国家的副主席韩正这一次也是特别高规格，派出了副主席的规格出席了巴黎奥运。那中国队现在我们看到也是摩拳擦掌405名的运动员当中有42位的奥运冠军。
有223人首次登上了奥运的赛场哦，他们的平均年龄才25岁，都是现在目前的生力军、中国之光啊，通通都上战场了。那为什么这次至关重要呢？因为其实在上一回这个东京奥运的时候啊，中国大陆跟美国他们的金牌数量好像只差一面吧，非常非常的接近哦。但是呢，上一次就是被大家在讲说，好像美国的媒体在搞一些小动作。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次呢，根据这个Nielsen 的一个他旗下的子公司的预测，他们说这一次的等于说中国大陆的金牌预测数量。应该是会跟美国打平，这个37面的数量哦，可能是第一回可以打平，但是整体的奖牌数，美国现在目前预估是121面，还是会多过中国大陆85面。但是如果说依照奥运来算的话，过去都是以这个金牌总数。如果能够超越美国的话，可能就可以变成名列第一哦。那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当然要争光，这一次不能够输给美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上一届，其实在东京奥运的时候最大的讨论哦，就是在最后一天的比赛之前，其实中国大陆的金牌数量一直都是赢过美国的。可是美国的媒体哦，都让你看说我们才是第一名，哪怕金牌数量是输的，你看他都是用总数来跟你算，跟这个奥运的算法不一样。所以各国的媒体就在那边笑啊，美国你这个媒体的小动作引发了世界各国媒体的这个嘲笑群嘲啊。那所以现在美国这一次哦，好吗？你继续搞那个总面数，可是中国大陆来势汹汹，派出了那么多位的奥运冠军，这一次就是要用金牌战来碾压美国。那再来，我们看到这个今天这个联合报也在讲，其实赛事花落谁家，其实又是一场中美抗衡哦。奥运虽然是运动赛事，但是呢，其实奥运也是很多时候呢会主动的去找寻中国大陆啊，比方说像是冬季奥运，很多国家是不愿意办的，可是中国大陆愿意增加这样子的一个在世界上面的一个国际影响力，他们都愿意说来举办这样子的一个国际级的赛事。那的确，这个一拍即合，这样子一次一次的比赛之后呢，也看到中国大陆在体育赛事上面的一个影响力大增。那前几天呢，有一件事情就是美国越权去调查大陆泳将的事情哦，现在也引发了一番争议，就是说，你这个调查恐怕会让你丢失奥运的主办权。所以，其实你光是从这一场奥运，中美双方的一个备战，都可以看得出来，现在两个大国之间的角力哦，哪怕在体育的这个赛事上面，也是不能够输的。我们先来问一下介老师，介老师怎么看呢？我想现在要说这个中国大陆这个对于川普或者贺锦丽哪一个比较支持的话？我想还言之过早。对。不过整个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客观看的话，就是说，当然对经贸来讲的话，川普上台对中国大陆的这个压力会比较多。因为他已经讲了我这个所有的中国大陆贸易都是加60%的关税然后他认为比较严重项目，他要加100%的关税。这个是到底很多专家都在分析说。这个能不能成真是一个问题，因为美国会受到伤害也很大。所以不过就是说，可见这个川普在贸易上还是会跟中国大陆较真，较得很厉害。那贺锦丽她的外交政策从来还不知道她有什么外交政策，那一般只能说她一定对拜登的外交政策会做一个比较多的继承，可是也未必。我觉得他跟这个拜登之间不管是背景来讲，还有就是说族群的背景来讲跟拜登都有很大的差异。他会不会完全照搬拜登的这个对外政策还有美国的这个在全球扮演的角色这个我觉得还是要有待观察啦。所以你说在这一段时间这个美国的学者就已经开始分析这个中国大陆比较喜欢谁我觉得还是言之过早，有点唯恐天下不乱的感觉应该都没一个喜欢的，反正都一个样。对。可是我觉得这种分析可能是一种内销。就是说，他们在这个看他是要帮助哪一个候选人，自己的选战，自己选战的，所以把中国大陆拿来当一个工具，还有赚稿费，
还赚稿费，所以我觉得这个只能就说参考一下。那这次奥运会的话，中国大陆事实上的话是应该是光选手就405名嘛，那职员加起来有700多名，可能是最庞大的代表团之一啊，也可以说志在必得。那本来这个奥运会基本上就是国力的一个展现。对这个已经多年来就是如此了。那而且它非常客观，它可以用你的奖牌数来很科学的、具客观的显示哪一个国家体育能力比较强。那中国大陆当然就是说它有传统的强项传统的强项这些大概是稳拿了，因为光就这个跳水好像有8面牌子，现在好像已经说各界都认为那个跳水项目的8面牌子基本上已经是完全中国大陆可以碾压的拿了。那当然就是说这些，那美国也有美国的强项，不过就是说美国事实上这个国家在体育上的投资的话远大于中国大陆，因为美国从学校开始就是非常注重体育的。美国的小孩子可能在小学的时候他可能一天有差不多1/3以上时间都是在上体育课。他们的这个学校非常重视体育，那所以他这个基础就蛮好的。那中国大陆是发挥国家的力量，国家的运动选手都是从小就培养的。你看他们很小就到这些从各个学校就挑这些尖子。你比如说，你如果要练体操的话，就要看你那个身材的比例，他觉得你适不适合。然后这一些很多运动员都是要看天赋条件的嘛，然后后天的训练。大陆的这个培养这个运动员他除了真正技能跟体能训练，他精神训练也很重要。所以他在精神上，他需要训练你有那个必胜的信心。这个也是很多国家也在学习的。不过这一次奥运会看起来，中国大陆应该还是会跟本来的表现还是差不多，不过就要看美国的临场表现了。那最后我觉得谁胜谁负的话，我们都拭目以待吧。好，来问一下盛峰哥，这样子了，这一次的巴黎奥运可能也是很拉胯的一次的奥运，到现在为止，负面消息比正面消息来得多。但是呢，从中国的角度来看，都是正面的消息。为什么？第一个，奥运会整个的赛场、整个的赛事所用的物品，大概80%都是中国大陆供应的。第二个呢，就是将来开幕里面会很亮眼的一幕那就是由1100部的无人机所组成的类似烟火的表演这个也是完全由深圳的公司所来提供的。法国是美食之都每个人想到巴黎去都想吃法国的美食，但是很遗憾这一次可能法国的这个奥运会里面的食物大概是最差的。所以呢，很多国家自带厨子包括中国大陆也一样，自带厨师、自带物品去了，空调，自带。那这次他空调也没有设置那搞到最后听说这个奥委会就是巴黎奥委会自己呢也设置了一些空调，说这样子好了，你们有需要我们可以租赁了，这个都是很奇特的事。好，那不说了，现在来看看呢西方的国家的角度，在当时美苏争霸的时候，在整个的奥运赛里面。就是美苏也是在争霸，第一名不是苏联就是美国苏联，再过来随着国力在做比升，那时候呢欧洲的国家慢慢被日本被德国取代，当东西德合并起来的时候，那更不用说了。那慢慢的中国大陆呢进入到国际市场之后起来了，所有呢用金牌数来分析说这一次是哪一个国家是得牌的这个冠军亚军金牌数这一个大概是在东京奥运以前没有人怀疑过的，大家都共用。可是呢，第一个改的就是美国。还要告诉你更精彩的，那是澳大利亚的，就是有关游泳的赛事。游泳的赛事呢，怎么排？因为合起来都是中国排第一嘛，所以呢，澳洲就来了一个算法。他说游泳既然是泳在就游泳的才算，所以跳水的呢不能算。所以从游泳的角度来看，那第一名是谁？当然就是我澳洲了，也就是说，大概不认输，
啥的欧北部啊，就是这样。那个去年才发生是吧？去年或前年发生，就澳大利亚就用这样的说，我哪有输你？从游泳总数合起来我输你，那是因为那个不算游泳，跳水不算，嘣一声那怎么叫游泳？要比就要比游泳，比游泳我还是第一。不管怎么说，在整个的比赛里面，大家各有强项，那就是说欧美的强项就是在田径，因为体格体型的关系。但是其他的项目只要列为奥运的项目，那大家能够得冠，那就是人家的本事嘛，否则就不要把那个项目列上去嘛。精神胜利，人人是冠军啊！好，阿 Q 胜利王嘛。相对于贺锦丽啊，那也就是川普跟他的副总统的提名人范斯，他们的这个有关于的这些孤立主义的看法，其实是更容易被预测的。而且这两位呢，事实上反中立场也是一致的啊。那他们只在意说美中的贸易赤字，所以就是刚刚大使所讲的，未来他们想要啊，对于所有的产品都苛征60%的进口关税啊。但是这样的苛征真的是有伤害到中国大陆吗？当然是会有，但是呢，真正伤害最大的是美国自己的消费者，而且难道不能透过第三国输出吗？透过越南可不可以？然后透过其他国家可不可以？那如果透过其他国家，是不是一样苛征不到这样的关税？另外，噩梦又来了。什么叫噩梦又来了？当初川普不是就退出了那 WTO 吗？也就是他反对这个贸易全球化，那也就是即将我们又看到不一样的美国啊。那但是中国大陆可不是啊，中国大陆现在所推动的新三样，无论是电动车、电池，或者是有关于这个太阳能板的部分，其实都达到规模经济。就算你税科的再重，对不起，也没有竞争者。你再怎么买，都买到的是中国大陆的产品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现在这个川普或者是范斯他们的想法呢，也就是想法了。那但是贺锦丽啊，那他比较难以预料，为什么？因为他以前无论是他担任这个联邦参议员，或者是他担任加州检察长的部分，他最关心的其实是有关于司法事务或经济议题啊。那所以对于现在外交的部分，大家不了解他的看法以及倾向。但是贺锦丽曾经对媒体表示过，他说美中之间啊，确实存在竞争，但是并不寻求冲突。那但是如果说我们回头来看看到说最近在中国大陆的3中全会之后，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的董事长带了苹果、高通、美光、波音、高盛等高级主管到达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的商务部长王文涛讲什么？他讲说要做好外资准入的减法。为什么？因为会受到美国的各种限制，但是呢，中国大陆会做好各种优化经营环境的加法。那这个也就是王文涛所提到的开放是中国大陆中国式现代化的鲜明标志，中方将做好各种的开放，这个就是大国的自信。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好，随着暴风圈越来越笼罩全台，现在连金门也有最新消息，金门县宣布呢，这个25号，也就是明天将会停止上班上课。虽然现在还在进行汉光演习但是因为这个风雨越来越强了，所以宣布了明天这个停止上班上课。那可能全台明天也应该会再有这样的一个最新宣布。好，紧接着我们来关注一下这个北京又一次的发力，又创造了一个这个新的历史镜头了。让这个
巴勒斯坦各派签署下了这样的北京宣言哦。巴勒斯坦14个派别共同签署关于结束分裂、加强巴勒斯坦民族团结的北京宣言，在这个中国大陆的北京，他们有这样的一个对话的闭幕式哦。所以大家讲说，哇，又是一次这样划时代，这个成功的斡旋了14个派系，竟然可以在中国大陆坐下来和解对话，还签下了这样的一个宣言。那现在欧盟的代表就讲说，期待中方进一步加强协调沟通，共同推动加萨停火止战，然后在两国方案的基础上面来解决巴勒斯坦的问题。法塔赫就讲了，法塔赫他们这个算是这个巴勒斯坦这个右半边这个最主要的这一派政权哦，他们说中国是一道光，他说为巴勒斯坦和解做出的努力哦是国际罕见的。的确，中国大陆一直在这个国际外交上面都在做实事哦，让很多可能是敌对的两方愿意坐下来和解，然后变成朋友，化敌为友哦，所以这又是一次划时代的这样的一个转变。那加萨这个战后政府也纳入了哈马斯哦，以色列就谴责说，怎么可以有这样子的一个北京宣言呢？他又说，这个哈马斯是战后加萨成立的这个民族和解政府哦，那他们谴责说，这个中方斡旋出这样协议，等于是让这种激进的组织呢变成这个民族和解的政府，所以他们不认同这件事情。再来，现在目前的冲突外界担心下一个爆发大规模冲突的地方，可能就是以色列跟真主党哦，也就是说，形同以色列跟伊朗的全面对抗。那要跟伊朗对话，恐怕也没有办法是美国来处理这件事情，恐怕最后还是得要这个中国大陆发挥这样子的一个国际影响力啊，看看是不是能够化解这样的一个对抗冲突。那美国自己处处点火，可是却不收拾烂摊子。你看到这个，现在拜登跟贺锦丽分开来接见纳坦雅胡。白宫的官员讲说，因为拜登宣布不竞选连任之后呢，首次返回了白宫，跟这个访美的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见面。那贺锦丽也会跟纳坦雅胡有另行的碰面会谈。纳坦雅胡去到了这个美国国会演讲，那可是呢，感觉好像美国没有空理他，因为现在这个通通笼罩在大选的这个氛围跟新闻当中哦。那所以几乎呢，这相关的新闻盖过了纳坦雅胡第4度访美的消息。在7月26号，他也要跟这个川普见面。那川普也在他自己的社群平台 Truth Social 宣布了，期待在佛州的海湖庄园来迎接比比啊，那比比是他的昵称了。那所以其实双方也有一个好交情啊。他说，不论今年11月谁当选美国总统啊，以色列都是美国在中东最大的盟友。那可是感觉起来他好像是多边都得要押宝一下，都得要见面一下。可你看哦，现在美国的国会哦，还有一场暴动是什么？反纳坦雅胡的群众直接冲进了美国国会大厅哦，要求要停止武装以色列。所以这个等于是烂尾啊，很难收拾哦。那纳坦雅胡可能还在寻求下一任美国领导人的支持。那再来还有这个乌克兰也忍不住转向了吗？美国防长重申对于乌克兰的坚持哦，可是乌克兰的外长却是跑到了北京，要进行会谈。他说，其实呢，从各方面讯息来看哦，这个我们要避免在和平方案之间产生竞争哦。基辅跟北京之间直接对话是非常重要。他们现在也算是清醒啦，觉得这场战争恐怕还是要借由中方的力量才能够赶紧结束哦。美国媒体也是说，现在泽伦斯基也是在讲说，希望能够赶紧结束这一场战争。那克宫就是表示说呢，现在就是静观其行啊，希望这场俄乌战争也能够赶快终止了。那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介老师怎么看？这次在这个北京举行的这个巴勒斯坦14个不同派系的一个和会啊，那可以说是成果蛮显著的。因为巴勒斯坦人事实上，虽然他们有共同的敌人，可他们彼此之间啊，并不团结。14个派，你想想看，人2只手伸出来才10只手指，他有14只手指，这个手怎么来使用啊？所以他这个问题啊，其实是由来已久了。不过这一次的这个北京会议啊，中国大陆啊所召集的这个会议啊，真正成果算是历史性的。第一个他们终于承认
就是说中间的法塔，也就是巴勒斯坦解放组织，是巴勒斯坦对外唯一代表的一个合法的一个组织，所以这个不容易，因为法塔跟这个哈马斯是势不两立的。对，你知道哈马斯当初谁成立的？当初是以色列成立的，所以就是因为要对付那个法塔，所以成立了哈马斯。结果呢，因为最后哈马斯也跟以色列闹翻了，所以他就是有今天的加沙走廊问题。可是呢，就是说这一次会议居然这个大家14派统统共推法塔作为这个他们对外的唯一合法政府，这是很大的成就，很不容易。第二个，双方这次会议对于就是说这一次的加沙战争、以巴战争结束以后的如何治理、如何善后也有达成了一致的共识，这个也不容易。第3点，他们还是要一起来团结合作，来推进这个巴勒斯坦独立建国这个进程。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巴勒斯坦的问题纷纷扰扰几十年，这一次终于在巴勒斯坦人的内部找到一条共同的道路，实在是非常的难能可贵。当然这个中间很大的功劳应该是大陆，这个从中间的北京从中间的这个调和顶鼐、穿针引线的。我觉得就是说，去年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在国际事务上做了一件大事，就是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的和解，大和解。对，这个和解不只是这2国的和解，而是延续上千年的什叶派跟逊尼派，也是回教的2大派一个和解。所以这个从对中东对阿拉伯世界、回教世界的冲突可以说从它的根源上获得了解决。所以中国大陆事实上在这2件事情，就是说逊尼派跟这个什叶派的和解，以及巴勒斯坦14个派系的和解上都显现了这个巨大的这个能量。那这个也就是说，渐渐你可以看出来，北京现在已经成为世界国际政治的一个中心，能够对国际上的和平这种繁荣做出贡献的，看起来大陆是可以说是唯一的大国了，其他的大国都在制造纷乱，对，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对中国大陆在国际的地位跟国际的影响力有很大的促进的作用啦。那另外我想讲一下，就是内塔尼亚胡到美国国会去演讲我觉得这个就显现出犹太的力量在美国政治界的影响有多大。我特别讲的是政界影响有那么大。他真的想要去国会演讲的时候美国人没有人能挡得住，一定会去得成。他过去曾经因为当时奥巴马政府推这个所谓的这个伊朗协议6国的这个协议核协议的这个，当时以色列大怒，结果呢，内塔尼亚胡也在那个时候到了美国国会演讲，而且他的演讲主旨就是大骂奥巴马，照样在美国国会里面大放厥词。不过这一次我只觉得有一点奇怪的，就是说美国国会不是那么容易打得进去的，结果居然有这么多数百名红衫军打进去那我觉得这其中必有诈。那这里面当然有一些是犹太人的团体啦，那我就了解了。那如果不是这个原因的话，我不认为美国国会会有人开小门让这些人进去，那是不可能的。好，来请教顺峰哥。是这样子这我记得孙中山曾经对日本人有一个期待，希望日本能做东方王道的干城，不要做西方霸道的英检。但历史发展的结果，日本做西方霸道的英检，今天仍然做美国在亚洲的英检。而此时此刻，中国愿意担任成为世界王道的干城。我想这是作为一个中国人，作为一个中华民族的一份子，深以为荣的地方。在两岸如此对峙对抗，然后台湾翻天覆地的对中国大陆进行丑化否定的时候，我请大家好好的看这一幕。中东是全世界最混乱的地方，就像沙漠一样，是一个棒球交叉都没掉的所在，是结不起来的地方。但是他进行了2场和解，一个大和解，逊尼派跟什叶派的和解；一个小和解，就是14个派别能够合起来。
过去他们也发表过了很多的宣言，但是他们背后没有真正的大国来做支撑。他们过去也发表过了很多开罗宣言啊，什么也阿尔及利亚谁，大家都有介入过，但是都是风贵云贵，因为有一个问题没有解决，这就是以谁为首。这一次的解决里能够让大家以这个哈瓦特为首啊，这个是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所以当如此全世界包含欧盟都很肯定这一件事情的时候，全世界就有一个人否定，这个否定叫以色列，还有一个国家闭嘴，那个叫美国。那从这样一个角度来看，谁是整个人类王道的干城，谁是整个世界混乱的根源？所以看这一件事情，不只是看中国大陆在整个国际社会的角色，也要台湾重新来审视一下，看我们自己怎么来看对岸北京的角色。当他在国际是这样的角色的时候，我们到底还有多少的筹码去进行抗中呢？好，来请教舰长。刚刚无论是大使或者是盛峰老师都提到了，也就是这个巴勒斯坦是4个派别签署了北京的宣言。那签这个宣言的本身呢，其实它有一个更重要的意涵，也就是说，攘外必先安内，也就是基本上来讲，巴勒斯坦有一致的看法，有关于这个法塔变成他们的代表的时候，未来就可以跟以色列开始进行谈判。那以色列纳坦雅胡，那当然他到了美国国会去演讲，他有别的想法，那我们到时候拭目以待啊。那至于说呢，巴勒斯坦的前自治政府的部长啊，哈蒂博，他谈到说啊，中国大陆扮演这个和事佬的这个角色啊，他说其实是他优势在于说，因为中国大陆尊重所有的巴勒斯坦的所有的组织，并没有对于任何派别没有敌意啊，但是他有提到劣势，他说这个劣势呢，也就是中国大陆对于各种派别没有影响力，这个就说错了。为什么？因为当以巴可以坐下来谈判，接下来要做什么？做重建啊！那进行重建的时候，那基建狂魔就要进场了。基建狂魔就是中国大陆啊！那到处只要讲到基建，就想到的就是中国大陆。不但如期如职，然后而且它的费用，大家都说什么债务陷阱啊？什么债务陷阱啊？慢慢还啊，又没叫你明天马上还。那等到路开了，人富了，慢慢还都不是问题啊。所以我们这样讲啊，这个也就是北京宣言的重要性。那至于说有关于另外一场战争，也就是俄乌战争的部分啊，那泽伦斯基呢，他现在变成什么都可以谈了。但是我们回想他6月的时候，在进行这个香格里拉会谈的时候，他特别讲什么？他讲说啊，中国大陆正在施压其他的国家参加6月15号到16号的这一个瑞士举行的乌克兰和平会议。但是事实上是这样吗？不是这样啊。那个也就是说，其实这个会议俄罗斯没有参加，然后其他参加的都是一些小国，能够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大家就是去开趴而已啊。那为什么要去做这个事情呢？而那个现在啊，那个我们讲到泽伦斯基还在做梦啊。他讲说俄罗斯明天就可以跟泽伦斯基谈判，然后他说没什么好等的，从法定领土撤离。这个就是泽伦斯基最大的问题。当初不是你惹出来的祸吗？不是你一定要加入北约吗？现在知道了，你北约也加不成，但是你的领土没了。